兄弟们，庄周首款传说皮肤牧神丝缕来了。说实话，这款皮肤真的挺有意思的。庄周不再骑鱼了，而是骑羊。那以后叫庄周是不是就不能叫选个鱼，而是改口？对面空多，来个羊兄弟。先来看个出场动画。从主题风格上来看，这是一款田园牧歌风格的皮肤，整体氛围梦幻且治愈。庄周化身牧神，从原本的形象转变为一个在大自然中悠然自得的角色，给人一种清新脱俗的感觉。接下来是最为期待的局内技能特效，平 A 时会有比较柔和的金色光线特效，从庄周手中的武器发出，打在目标身上会有淡淡的金色光影闪烁，与该皮肤整体橙红色的主色调以及田园牧歌的风格相契合，视觉上给人一种温暖柔和的感觉。一技能向前释放三只小羊，小羊并非向前冲，而是连续跳跃向前。羊来了，在小羊消失后还会出现类似响雷的音效，伴随着金色卷纹的彩虹出现。二技能释放时会出现金色卷纹变化出的乌云，音效上有一种翻起水花的感受，之后天空还会落下细雨，画面感十足。三技能以庄周为中心，雷云消散后会浮现出阳光、白云、彩虹、浮空岛以及下方的农田、山庄、风景等景物，护盾的效果也做成了云彩状的特效，金色纹理提升了整体的质感和形状的辨识度。回城特效的展示非常梦幻，与皮肤的整体风格相契合，具体的回城动画场景可能会有庄周骑着小羊在美丽的自然景色中逐渐消失等画面，给玩家带来独特的视觉享受。皮肤形象庄周的发型为粉色，身着橙红色斗篷，这种独特的配色使他在游戏中非常显眼，也展现出与以往皮肤不同的风格，给人一种时尚帅气的感觉。他的坐骑不再是传统的鲲，而是变成一只羊，毛茸茸的样子属实让人想笑，并且在局内还有三只小绵羊跟随，还是挺有意思的。这是一款直售传说品质皮肤，原价1688点券，在9月29日至10月7日有浮云牧歌的专属活动，参与活动最低只需要788点券即可获得，活动结束后10月8日0点上架商城，首周折扣价为1350点券。